左边的是奔驰，右边的是别克。很多车友吐槽别克的做工不如奔驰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，看看两者细节之处到底有啥区别。打开车门你会发现，奔驰原车是自带门锁减震垫的，每次坐上朋友的车关车门时安静又平稳，那种豪华的质感一下就体现出来了。反观我们别克车门锁，这里竟然是裸露的原生钢，连最基础的缓冲垫都没有。每次家人和朋友坐我的车关门时，那巨大的声响震得我心里直难受。那么用力关门，车门就很容易出现故障。时间一长，车内零部件都开始松动异响，车窗也被震得晃个不停，尽显廉价感。我实在忍不了，就特意委托生产企业开模了这款别克专用的门锁减震垫。它是软硅胶材质的，怎么扭曲都不会变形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撕开背胶直接贴上去就好。这个减震垫是根据别克原车开模，和别克的各种车型都能完美匹配，不仅能有效防尘防锈，延长车门使用寿命，大力关车门时还能减轻震动，外观也比之前好看了很多。如果你也深受别克车门震动的问题困扰，就赶紧点击视频左下角，让开关车门变得优雅又安静吧。